都已经这样了，对不起，有什么用？我真的不想这样，我很想你。你看你现在难过成这样，封锁他，不要了，帮你回，哎，不要啦，不要啦，要把我用掉啦，张飞华。 哎，张飞华，你很烂哎！我送你的东西你丢地板，什么？我哪有啊？这我都放在柜子上啊，送你了。干嘛？干嘛？ 把你的那个案子寄给我啦，我帮你找到律师了呢。真的假的？你不要开玩笑哎！谁跟你开玩笑啦？不然你晚上过来啦，我们一起吃饭呢。不行啦，今天晚上我有事。什么事？哎，不然这样，我下班之后先送去店里。好，好，哎，先这样，我要忙。好，拜拜。 你可不可以不要笑我那么假？对不起，真的。你是不是很像你男生很卑鄙？你手还会痛吗？ 对不起，都已经这样了，对不起有什么用？我真的不想这样，我很想你，我知道，我知道我们不可能了，你什么都不用再跟我讲，真的，我也知道你家很有钱。 我知道我配不上你，我今天来这边之前，我想过100遍，我根本不应该出现在这里。我就是一句话都不用讲，直接离开就对了。你不要再讲我家有钱什么的，不是，这根本不是问题。我想过好久，我想过如果我毕业以后，你也升到一个比较好的职位，说不定就可以到我爸公司上班，我们就能好好在一起了。 你不用再讲这些，我根本不可能到你爸公司上班，你在想什么？我是一个正常的男人，我会去做这种事情吗？我就想好好跟你说一句话，至少让我们好好的结束。就这样，你想要这样？是你想要的，不是我。
你这样想太差劲了吧？明明是你骗人耶！你自己说你才刚毕业两三年，所以如果我没有发现你有前科这件事情，你是不是要瞒我一辈子？你把事情搞得一团乱，然后现在怪我。你也真的是一直到就提分手了，不是吗？我就只问你一句，到底是你爸逼你，还是你到自己前署去签这个名？ 这很重要吗？反正我们之前连信任都没有啊，他有什么好说的？你知道我最没有办法忍受的，就是你根本没有搞清楚我为什么会有前科，就把我想成这种烂人。你知道你爸还派黑道来打我吗？不可能，我爸不是这种人。不然呢？不然是我说谎吗？我们不可能再在一起了。 但是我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从来没有想过你家有钱或没有钱什么的。我敢害你，你敢吗？你敢有一次去反抗过你爸吗？我为什么要做这种事情？我应该要做这种事情吗？为什么你可以这样讲话？是飞娃吗？你没事吧？王妈妈，我没事。哦，那就好。 我现在找到律师了，所以呢？我走了。等一下。